好，今天我要朗读一首儿童诗，贝尔是个梦诗鬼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贝尔是个梦诗鬼，贝尔是个梦诗鬼，他跌跌撞撞，后脚还没离开树林，前脚就迈进了果园，沾了满身的果香花香，呼通，他掉进湖里了。湖水高兴极了，他闻到了从来没有闻过的味道，那一圈圈的涟漪正是答谢的微笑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